主料有荠菜花一个，西红柿一个，辅料番茄酱，味达美，葱姜。有荠菜花切好捉水后备用，西红柿去皮后削好备用，葱姜切好备用。开火放油，油热放葱姜，先清炒菜花，再放入西红柿、辣椒后清炒一会，放入味达美、醋、番茄酱、盐，装盘即可。可以享用美味可口的清炒有机菜花西红柿吧。烹饪技巧：西兰花捉水时不要过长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